现在的皮埃尔是一个世界著名的指挥家，而几十年前的他曾是一个寄宿学校臭名昭著的坏孩子。在回到故乡参加母亲葬礼后的一个夜晚，一位不速之客突然到访。他是谁呢？来人叫出了皮埃尔的名字，而他对对方毫无印象。就在这时候，这个老人递给他一个笔记本，里面的图文让几十年前的世界重新展现。皮埃尔最初见到马修是在教室外。那天，一个老师被学生捉弄，弄坏了眼睛。暴君校长拉齐要求孩子们供出肇事者，所有的孩子都拒绝说话，于是大家被拉到了教室外的院子里。在那里，皮埃尔第一次看到了一个满脸落魄、其貌不扬的光头中年人，这就是马修。皮埃尔不知道，那时的马修也面临人生低谷。由于没有人供出肇事者，拉齐校长要求马修从名单中随便念出一个人的名字，让被念名字的人前去关禁闭。马修对这点提出了异议，这使得皮埃尔对他有了好感，但最终还是由被念到名字的倒霉蛋带人受过。第二次见到马修是在教室里，在寄宿学校，孩子们被老师体罚，遍体鳞伤，老师们也好不到哪里去，身上也伤痕累累，全是拜学生的报复所赐。那天马修进到教室的时候，皮埃尔知道其他老师早已告诉眼前这个秃头老头，自己是学校里最难啃的骨头。果然，第一次上课的马修便受到了这些捣蛋鬼的搭理，尝到了挨整的苦头。但对怒气冲冲闯入进来准备大开杀戒的校长，他没有出卖自己的学生。不光如此，在离开教室时，他还让皮埃尔负责维持教室秩序。皮埃尔果然不负众望，在黑板上画起了马修的秃头，刚好被他看见。马修没有像皮埃尔想象的那样暴跳如雷，相反，他在黑板上画了一幅皮埃尔的肖像，高鼻子、红鼻头，逗得同学们哄堂大笑。虽然孩子们对马修有了些好感，但他们的恶作剧并没有停止，或者偷了马修业余时间创作的乐谱丢进厕所，或者在宿舍唱歌讥讽马修，马修都没有发作。相反，他夸奖孩子们的嗓音好，决定组织一个合唱团。合唱团成立那天，皮埃尔因为画了一幅嘲笑校长的画而被关了禁闭。就在他被关禁闭的时候，皮埃尔的单亲妈妈来了。马修帮助皮埃尔掩盖了他在关禁闭的事实，安慰了皮埃尔的母亲，同时夸奖他是一个懂事的好孩子。合唱团的选拔开始了，大家嗓音各异，但都能唱两句。小派皮诺五音不全，为了安慰这个小可怜，马修封他为自己的助理。啥也不会的科宾被任命为人形乐谱家。马修每天带着孩子练歌，校长见孩子们不乱闹了，便没有干预。一个有暴力倾向的少年打乱了刚刚开始的和谐氛围，他藐视马修，欺负了皮埃尔，谩骂了他的母亲。在合唱团排练的时候，更是肆无忌惮地嘲弄了马修。马修要求皮埃尔加入合唱团，皮埃尔拒绝了。但在其他人休息的时候，他悄悄一人跑到了教室练歌。他美妙的嗓音震惊了马修，说服他加入合唱团，并成为独唱。由于马修的努力，皮埃尔对母亲的偏见终于消失了。在音乐的熏陶下，孩子们发生了巨大变化。不光如此，连校长拉齐和其他老师的态度也有了很大转变。就在这时，蒙多逃离学校，校长的一大笔钱也不翼而飞。校长报警，并勒令合唱团停止排练。但马修没有放弃，依然带着孩子们悄悄练习，教他们排练自己创作的歌曲。蒙多被警察抓过来的时候，坚决不承认自己偷钱，被校长羞辱暴打后奋力还击。最终，蒙多被警察带走了。走时的回眸冷笑，预示着会有大事发生。而皮埃尔也因往马修脸上泼墨水而受到了同学们的指责。马修并没有生气，他鼓励皮埃尔的母亲送孩子到音乐学院学习，并说皮埃尔会在音乐方面做出巨大的成就。合唱团逐渐名声在外，伯爵夫人也闻讯赶来。这次马修不计前嫌，给了皮埃尔一次展示才华的机会，而皮埃尔也不负众望。在听了孩子们如天籁般的合唱后，伯爵夫人对组建合唱团的创意大加赞赏。校长拉齐则当仁不让，将功劳揽到了自己身上。而皮埃尔再次感受到了马修的宽容和爱心，他的人生态度也发生了微妙的变化。校长的钱失而复得，这证明他之前冤枉了蒙多。但拉齐拒绝了马修提出的让他向蒙多寻求原谅的建议，只身一人前往城里去领伯爵夫人的重奖。而此时，寄宿学校已火焰重重，复仇者蒙多露出了得意的笑容。幸亏当时马修带着孩子们外出了，否则会有学生葬身火海。
尽管如此，拉奇还是开除了马修。马修和来时一样独自离开。孩子们虽然被校长明令禁止送别，但满天飞舞的纸飞机表达了孩子们对马修深深的热爱。是这个小小的不起眼的人物改变了他们的人生。从面前的小老头嘴里，皮尔得知，马修老师在离开池塘之底后一直在教音乐，并且已经离开人世。皮尔震惊了，问为什么马修老师的日记会在你手里？小老头笑了，我是拍皮诺，他说，我是他在池塘之底见到的第一个人。原来最初马修老师到来的时候，在池塘之底的门口见到了一个小男孩，他在等待自己的父亲，而他的父亲在战争中牺牲了，他已成孤儿。那天马修老师被开除后离开池塘之底的大门时，被拍皮诺叫住了。他想着让老师带他离开这里，但马修上车走了。车在小男孩拍皮诺失落的目光中渐渐远离，小男孩的一生将继续陷入无边的黑暗。最终我们大家期盼的奇迹发生了，马修老师接走了拍皮诺，小男孩也最终等到了自己的父亲。放牛班的春天是一部由克里斯托夫·巴拉蒂执导的音乐电影。影片讲述了一群被社会边缘化的学生，在音乐老师的帮助下找到了人生梦想和自信的故事。他们通过音乐的力量战胜了困境和自身的不足，展现出坚持追求梦想的勇气和毅力，给观众带来了深刻的感动。电影中融入了精彩的音乐表演，让观众感受到了音乐的美妙和魅力，展现了音乐和爱对于人们心灵的治愈和激励作用。电影探讨了不同的教育方式以及培养学生兴趣和潜能的重要性，关注孩子们的发展，用心去爱才是教育的本质。此外，电影还生动地描绘了教师和学生之间的情感联系和友情的提升，呼吁社会接纳不同背景的人，并给予他们展示自己的才华和能力的机会。这让我们感受到了温暖、理解和支持的力量。我们的一生中总会有一位老师给我们留下深刻的印象，给予我们巨大的帮助和支持，在我们生命的至暗时刻带来希望的光芒。放牛班的春天就是这样一部电影，如星星点灯，照亮我们的前程。感谢您的收看，普光说影为您分享好的故事、好的电影，感受不一样的人生。喜欢的话请关注、订阅并点赞，您的鼓励是我前进的动力。我们下期见。